上一次节次所谈的东西呢是这样子哈、哦，记得啊、哦，你如果采购单没做好，你就先做采购单把它做好。做好以后呢，我们采购单完成以后，接下来就是进货。进货的时候呢，你到进货单建立作业，作业完成之后呢，接下来马上这个进货单一建立哈、哦，不是确认哦，跟以前做法不一样。马上你打勾以后呢，就表示说这个单子做了，马上要做成验收，然后你就在验收单、进货单验收部分做一个建立。建立好以后呢，接下来如果要验退，你就跳出去做验退单啊、哦，因为验收里面假设有不良的，你就验收单里面用修改把不良的数量或者验收数量打出来，它自动就把不良的部分出现了啊、哦。然后呢，不良品你要用验退，你要另外一个单子叫验退，验退呢退回去给厂商。那为什么叫验退？为什么叫验收验退？因为他的货品送过来了，我们在验收嘛，还没有入库之前，还没有到仓库，所以他的验退。那接下来你完成这个动作之后呢，你要入仓库了。如果入仓库以后，你又发现说又有问题了，那个时候不叫验退咯，那叫做退货。那叫做退货。好，因为不良品在仓库里面入库以后，不良品要做退货，叫退货。那有两种现象可能发生，一个呢，一个是不良品退货，另外一个呢，我也可以选择什么呢？这一个选择退货，另外一个选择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叫做什么呢？叫做折让。你去买东西的时候呢，你发现说他那个有稍微有瑕疵，你就跟他讲说啊，那我还是收好了，我可以接受，但是你要折价，不要那么贵给我，不要照原价，那叫折让，那叫折让。一个是退货，一个是折让，哈、哦，记得哦。前面部分为什么叫验收验退？还没有入库之前叫做验退，验退退回。如果入库以后，那你的单据呢就叫做退货，或叫做折让，哈、哦。来，我们来看看了。我把那个画面转过去给我们来看一下。刚刚讲了验退啊，进货验收，进货的验退都在这里啊。验退退回，啊，验退退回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课本里面有一个，在5至65页，啊，退货单建立。看到、哦、看荧幕了，退货单啊、哦，刚刚是验退，这是退货，退货单在这里。然后呢，这里也有一个退货单吧，在哪里？在验左边这里退货单啊、哦，退货单这里都可以啊、哦。好，我选了退货单之后呢，其实很好判断了、哦，只要这个新建、哦、新增的有出现，一定是要新增的啦。然后呢，同样退货是配销退货单。然后我们要怎么做？我们可以直接用供应商找啊、哦，原来供应像我刚刚做的都是三星的，我就三星这个进货。然后呢，序号、品号里面呢，我也可以直接用刚刚的部分哈、哦、来找。譬如说，这有一个进货单号、进货单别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进货单别、进货单号或者采购单号、采购单别，这里面找，单别这里面找，进货单别找。原来这个就是我刚刚做的，对不对？这两个都是，啊，好，那我用这个看看，我假设这个，这里面呢它就出来了，而且呢你要注意哦，现在我们的单子是什么？我们单子是退货单哦，所以呢退货哦，有没有？这里面有退货跟折让，我现在用退货也可以折让啊，刚刚讲说可以折让啊。假设退货呢，我退多少？退5个，
退货五个啊，好，这里面就会出现金额退货，退过去金额要退多少啊，退到哪一个库别，这都有。然后原来的单据来源是什么，通通都有了，很简单，就这样就完成了，打勾。打勾以后呢，完成了以后，我们再把它，这时候还是要照原来我们的做法，在这里好，要怎么样确认，对不对？是刚刚我那一个退后五个嘛，确认完成了。所以呢，这样完成以后啊，你看我们刚刚的进货单建立作业，我们来看看哈，它的数量是多少。进货单最后一个，好，这样就完成。当然刚刚讲了，如果说另外一种做法，另外一种做法呢，我们退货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做，我可以找退货单，然后呢我同样的做法，三星公司啊，然后呢假设我这里面呢，我用同样用刚刚的方式，我把它的进货单别找出来，好，进货单别找出来之后，我退货，我改成什么？改成什么？改成折让。等一下，你们可以做练习看看啊、哦，一定就是两种方式啊、哦，在五至六十六页有一个练习，五至六十六页有一个练习。好，五至六十六页有一个练习，好，再注意一下，我们这边是验收，前面是还没有进入库存，还没进入仓库的时候验收，验收如果验收的过程中有几个不良品，直接就把不良品数量找出来，它自动会回到你的进货单里面，会变成不合格，不合格，不良，不良有多少件，然后接下来你再验退，退回这个单子呢，直接把那个退回的退回去，它就会那个数量都会进到你库存里面去。如果已经到了库存了，发现又有问题，那时候就是退货，退货假设还可以接受，你选择的时候呢，你选择折让，不要选择退货，那还是一样。那如果退货仓库数量会减少，折让呢仓库数量是不变的啊，退货仓库数量是会增加减少，那折让的时候呢仓库的数量是不变的啊。好，那我们到这里呢，你们可以练习啊五至六十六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到这里告一段落，把它还给你们。